吧，一会儿。哎呀，看不起了小身材。哎，行过小周天，念咒加直觉，听到我本是龙虎山，得道小神仙，推过九宫图，演过立阵剑，听到我通晓天文地，上下这5000年，拜过三清祖。别过了龙虎山，小到我走南游闯北，修行在天地间，来到贵宝地，不一叫做。